这岂不跟我一样？待到日后，圣上提醒你，更没有值得一提的了。哎呀，数日不见程娘子，倒是容貌愈盛了啊！承蒙五皇子夸奖，多日不见，书读得可明白些了？反正父皇想不起来我，随便读的好坏。本牛一无是处，书也读不明白，这岂不跟我一样？待到日后，圣上提醒你，更没有值得一提的了。我乐意。子尚，圣上其实是个好夫君，若当年没有醉酒之后宠幸了徐美人，诞下这五皇子，那便就更好了。即便是圣上也会犯错，重在补偿。自那时以后，圣上身边只有一后一妃，以及曹长氏而已了。少商继为11郎心腹，以后就是自家人了。你们来与我们一道敬酒吧。不必了，每逢今日，朕都无心饮酒。你们先行用膳吧，待朕再缓缓心境。少商妹妹，我与妹妹一见如故，日后一定要与子尚来我们府里相坐。是啊，以后就是自家人了，要多走动走动。哼，三皇叔，你笑什么？我是想起了过去的事情。子胜刚刚进宫的时候，谁待见过他？如今倒好，一个个全来示好了。子胜自小是养在母后宫中，不待见他的自然不会是母后所出的几位皇兄皇子，定是母妃宫中的。小五又说胡话，都是一起长大的。子胜与我们手足无甚分别，何来母后宫的、母妃宫的？尔等能做父皇的儿女，历经这太平盛世，已是天大的福分，当不分彼此。盛世，朕尚不可自夸，但是这个天下的确是在朕的手里太平起来的。此事，霍兄功高至伟。这都是霍将军舍命鏖战换来的，亦是父皇焚高祭鬼、宵衣干事换来的。二子与我虽是一母所出，但妹妹我可不如二子会说话，难怪父皇对你多有宠爱。儿臣见过母妃。
特寻都城中最好首饰匠打造的，这支牡丹国色天香，最衬母妃容貌了。我呀，最后悔当初为了追随圣上，把你交给你三舅母照管，把你养得如同山野财主一般，就喜欢这些俗不可耐的首饰。你要是有你二子和三兄一半的懂事便好。你前些日子不还在怨皇后为了节约开支，令你公主府揭不开锅吗？怎么这会儿便富裕了？难道是你宣氏驸马贪墨了？母妃可别调侃我，我不过是与人同道做些小生意，挣些小小银钱罢了，连宣家驸马也不知道的。就你捡枣不识数的，你还懂得做生意了？都城中酒楼，我凑了些份子，日后经营好分红利。母妃，我如今已经嫁出去了，在宫外有些自己产业，也不为过吧？我不管你所言真假，但我要提醒你一句：莫为了些俗物损我岳氏颜面。还有，以后进宫别打扮成这样，好好的一只凤凰，非把自己捯饬成一只野鸡。若是你公主府有钱没处花，倒不如购得大些的铜镜照照自身，天天打扮成山猫走兽，出去惹人笑话。母妃，又贬斥我。三舅母今晚邀我做客，说会介绍些旧事给我，我总不能穿得太寒酸，落了皇家颜面吧？瞧你一点出息！身为公主，何须在群商户面前显摆穿戴？皇家威仪才是你此生最好的颜面。母妃可别骂了，如今宫中处处削减用度，我过得还不如商户夫人们呢。我与这些夫人们来往，还不是因为长秋宫那位怂恿的父皇抠抠搜搜。我劝你说话谨慎些。圣上与皇后如此，那是为了给天下做表率。凭你个俗不可耐之人，也有资格嘲讽？行了，今日是霍将军继承，中午长秋宫设午宴，下午你父皇亲临祭典。你也去奉仙殿上磕头吧。是。站住！你就穿这身衣裳过去啊？怪就怪我生你二子时给他多生了个脑子，轮到生你时，这脑子便不够使了。你穿这身衣裳去祭奠，莫不是要连累我们岳氏全族跟你一块儿死？来人呐！